好，我们现在已经上线了。啊，是吧？对。哦，那行，我们开始吧。那好，好的，哎，各位老师，还有我们今天肯定有很多同学，也来听我们这个张馨予教授的报告。我是程伟，今天那个施维松老师有些事情，所以说我带他来先做一个开场。我们的 ASIC 到目前为止已经有2年多的时间了，现在有700多个会员。那么今天呢，是我们2017到2018年度第一个报告，那么我们很荣幸的请到了这个 UCSD 的张馨予教授。张馨予教授是我辈中的翘楚，在这个 wireless network 的这个领域呢，大家都知道他。就是说，据我个人的了解吧，他至少有两个双，他至少有个双一流，就是这个智力一流，精力也一流，我们大家都不能望其项背。那么，今天很荣幸请到了这个张教授来给我们这个报告。张教授呢是从哈工大的本科，然后多伦多大学的硕士，然后在 Michigan-Ann Arbor 拿到的这个博士学位。那么他的文章啊，还有专利啊，在各个领域呢，就是在我们的 Wireless Network 的领域呢，已经取得大家有目共睹的成绩。那么我现在就把这个我们的画面交给张教授。好，谢谢。行，大家好，非常荣幸能在这里和大家分享一下我的一些心得和体会吧。我有些 slides，然后我可以直接用这个 share screen，然后显示这些 slides。可以看到吧？陈老师可以看到吗？可以看得到。我刚刚把我的麦克 mute，OK。哦，好，行。行，我今天主要想讲一下，就是一些自己的做研究的一些心得体会吧。我也是刚刚从那个assistant professor 变为 associate professor。就是5年的时间，自己也学到了很多的东西，然后我想就是讲一下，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些东西，然后可能这些对assistant professor 会有一些比较大的帮助，但是我想或许也对高年级的博士生还有比如说博士后。可能也会有帮助吧。我主要想讲一下四个方面吧。第一个是，就是，怎么想一个，科研的 idea。第二个是怎么去执行，就是怎么把它做出来。第三个是怎么去写 proposal，还有写 paper。然后最后是怎么去指导学生。
首先我想讲一下就是怎么去formulate research idea 吧。我想最重要的一个认识应该就是先找到一个重要的问题去做。找到这样一个问题可能比找那个解决方案很多时候更重要一些。有时候我们可能会看到一些 paper 说这个是基于某一个solution 的解决某一个问题，比如说基于 optimization 来解决一个网络的问题，或者基于 neural network 来解决某一个问题。科研问题如果以这种方式提出来的话，它一般都不是一个好的科研问题，因为这就是人们常说中的经常说的拿这个锤子找钉子这种问题。我觉得好的问题应该是就是有几个特性吧。第一个，首先它可能很容易就是表述出来，让人一下就觉得这个是个很重要的问题，可能可以用一两句话就能表述出来，就是人们常说的 elevator pitch 吧。如果表述不出来的话，这说明这个问题的角度还是不对，因为你不能很用一两句话把它的重要性给表达出来。另外一个方面，我觉得重要的问题可能很容易就是能改变别人对某一个方向的认识，或者改变人们之前的一些现有的成见嘛。在我们相关的领域也有，之前有很多人说过这个找到重要问题的这个重要性，比如说汉明，就是发明汉明码那个汉明，他在那个 You and Your Research 那个讲座中，他就提到，说你得每天不停地问你自己，什么是你领域最重要的问题，然后只要你每天问的话，你肯定应该会找到一个重要的问题。然后重要的问题不一定是那种比较偏的，我觉得一般都不是比较偏的问题，重要问题可能都是很多人关注的问题，而且可能是很多人都在做的问题。就像那个Berkeley 的 David Patterson 他曾经说过，他说尤其对于年轻的老师来说，应该去做一些实实在在的东西，就是一定要那个保证你做的东西是别人关注的，别人在乎的，就是说如果做出来的话，别人会觉得很重要。我自己在做科研过程中也有过一些甄别这样的问题的经历吧。比如说最近两年做的一个问题就是 visible light localization， 就是用灯光来做定位。这个问题其实本身不是新问题，它是大概在2000年左右就已经提出来的，然后2014年左右又有人在做。我当时就想，这个问题做了这么久，为什么在现实中我们从来没有用到这个室内灯光定位这个东西呢？然后就去读了很多 paper， 最后搞清楚，大概是很可能是因为这个现有的方法都需要用这种就是智能的照明灯，而灯光定位的话要求这种灯就是到处都有，在一个楼里面，在一个建筑里面到处都有，而这个造价就是把所有的现有的灯都取代成这个智能灯的这个造价肯定是不可忽略的。这个就是为什么这种技术从来没有用在现实中，大规模的用在现实中。所以一个很重要问题就是马上就可以从这里想出来，就是说我们能不能不改现有的灯，直接用现有的灯来做那个室内定位呢？然后我就顺着这个思路和学生一直想，就是最终找出了几种不同的解决方案，然后这些解决方案呢最后也都发表在了不错的会议上面。光有问题还不行，因为我们要
把科研做得比较高效高产的话，我们还需要有一些成果，需要写 paper 之类的，所以我们找到的问题还必须是有解的问题，重要而且有解的问题。所以这个角度来说，我觉得我的硕士导师李宝春老师之前跟我说的一些东西，我觉得对我启发特别大。就是我记得有一次我在解一个问题的时候，应该是一个网络优化问题，我一直想不通应该把那个目标函数设成是优化那个 power consumption， 就是功耗，还是优化网络的吞吐量。然后他告诉我，他说我也不知道哪个更好，哪个更好取决于你能把哪个解出来。然后那个时候我就深受启发，我就觉得从那以后我就觉得这个要找科研问题的话，应该是在问题和解决方案之间来回迭代。如果一个问题解决不了，应该重新做假设，然后把它打磨成一个可解的形式，然后最终然后找到一个好的契合点，这样的话问题可解而又不失它的重要性。除去重要性的话，我觉得对于做科研来说，它的问题和解决方案的新颖性肯定也都是特别重要的。从这个角度来讲，我觉得就是要找到比较新颖的问题或者解决方案，我们得可能始终保持一种那个保持一种就是一种思维方式吧。这种思维方式就是普林斯顿的一个经济学系的一个教授，他叫 Avinash Dixit， 说过的一句话。他说，我做了25年的研究，我觉得最重要的一条经验就是我始终要像23岁的学生一样来看待问题。这个是什么意思呢？这个你如果看他整个那一段话的话，你就会知道，这个是说不管你是处于什么方位，角度一定要是像那个23岁的学生一样，始终保持好奇心，而且保持一种就是初生牛犊不怕虎的那种精神吧。保持就是说看待问题，好像看很多问题都觉得很新奇的。如果我们就是看问题都是以专家的角度来看，你做了好多科研，做了科研好多年的一个老师的角度来看，可能没有什么问题是新的。我们常常会就是觉得这个问题好像已经被某个人做过了，或者另外一个人做过了一个类似的问题，或者这个解决方案是不是已经被用在了另外一个方向，然后就缺乏对那个解决问题的一种激情或者勇气吧。我觉得就是 Avinash 他说的这句话，就是可能会给我们一些启示吧，就是说要始终保持这种对于问题的新鲜感。哎，新宇，不好意思打断一下，你的那个slides 上有 Google Hangout 的 bar， 那个能点一下 hide 吗？它挡住了一些 slides 的内容。可以。好，谢谢。行。OK。就是。还有一个方向，还有一个方面就是找到新问题，它不一定这个新的问题不一定是说它从来没有被做过。芝加哥大学的一个经济学系的教授，他叫 Stigler， 他曾经写过一篇论文，提出了一个叫 Stigler's Law。 他说没有任何的科学发现是以那个发现者的第一个发现者的名字命名的。这个是什么意思呢？这就是说往往那个最终把一个问题发扬或者一个解决方案发扬光大的成名的，往往不是第一个发现那个问题的人。也就是说，你如果想做重要的问题，想找到重要的解决方案，你不一定要就是非找那些就是特别偏的，从来没有人或者故意去避免这些别人已经
做过或者别人已经想到过的方案或者想到过的问题。那么就是如果我们就是看到一个问题已经被别人就是做过或者被别人想过，那我们还怎么继续去创新呢？我在另外一本书中看到一些经验，我觉得有道理。这本书是叫像外行一样思考，像专家一样实践，是一个日本人叫金初武雄写的。他说大部分创造都是在模仿的基础上增加其附加价值的东西，最初的想法可能相同，但是在此基础上添加东西使之升华的水平高低才是决定胜负的关键。也就是说很多人可能都有差不多的想法，但是关键是看谁能就是深入的理解这个问题，然后深入的解决这个问题，然后最终这个人才会被认为是真正的解决了这个问题的人，真正的创新了的人。他后面还说纵观科学技术史，哪项成就不是以前有人想到过的，只不过是当时那个人没有实现他的能力，或者没有坚持到最后，在科研道路上半途而废而已。这个其实和那个 Stigler's Law 也是一致的。这个金初武雄这个日本人，我们乍一看他好像是写了一本像心理鸡汤一样的书，但其实这个人是特别牛的。他是那个卡耐基梅隆大学机器人研究所的前所长，然后他是那个机器视觉领域的泰山北斗级的人物，其实在那个在理论和系统方面都是做出了很大的成就。所以我建议大家也去看一下他写的这本书，是完全是中文版的，对我的启发也特别大。因为我自己做的是偏系统还有偏实验性质的科研，所以我自己也特别留心就是别人是怎么做这方面的研究的。在我读硕士的时候做的是比较偏理论的问题，后来读博士开始慢慢的转向了系统和实验性质的问题。这个当时就是这个转换花了很大的时间，花了很大的精力，因为需要我觉得需要是一种就是思维方式的转换，而不仅仅是就是把那个科研的问题转换了。更重要的是理解就是什么样的系统性质的问题才值得做的才是重要的问题。当时我看很多系统的论文都觉得好像这些概念大家都知道，为什么就是这篇论文就可以发表在很好的地方，然后可以有很大的影响力呢？这些问题的话，其实最终在我当时在密西根大学上的一些课上最终都解决了。当时的一些老师也都是当时的一些老师都是领域里面的特别牛的人物，然后给了我很多启发。比如说Jason Flynn， 他在那个高等操作系统这门课上他跟我们说，他说我们过去做过很多年的系统的工作，有些也特别有影响力。我觉得主要的经验其实就是两点。我们在想系统的 idea 的时候只有两个角度。我们或者是拿一个特别重要的甚至别人都知道的原则，设计原则，然后直接来实现它。这个原则虽然大家都知道，但我们是第一个实现的，所以我们会有很大的影响力。然后第二个呢就是我们会经常把一些我们做过系统然后重新反思，然后重新设计，重新实验，这样的工作也会给别人带来很大的启发，也会有很大的影响力。
除此之外，另外一个老师他叫 Prabal Datta，他当时教了一门课叫 Wireless Sensor Network，就是无线传感网络。当时在这门课上，我就问他说：“过去几年，人们就是设计了各种各样的传感网络，有的放在乌龟身上，有的放在那个斑马身上，乱七八糟。那这些工作都有什么样的价值呢？这些，好像都是工程性质的东西，好像也不会给别人带来什么启发呀。”然后他说：“系统的工作其实完完全全是。”在于细节的，就是说你得就是执行这些工作，把每方方面面都考虑到，这样的话，别人才能读你的论文的时候，才会从中得到很多的启发，他们会学习到你成功的经验，然后他们会避免你在这个过程中走过的弯路。这就是系统研究的价值。所以从那以后，我自己也就是顺着他们的思路来判断一个系统的问题是不是重要，是不是会给别人很大的启发。后来我自己花很多时间做的一个课题就是60吉赫兹毫米波网络，这是一个比较偏系统的课题。我最早接触到这个时候是在2013年的时候，大概，当时我也一直在寻找什么样的课题是值得做的，因为也是刚开始读，刚开始当 assistant professor 不久。那时候我们系的一个老师，Pamish，他也是我，就是算是我的师兄吧，他跟我说，毫米波网络这个领域可能有一些重要的问题。你应该去看一下，可能今后会有人们，会有不少人关注这些方向。我当时想的就是，这个毫米波网络，这不就是跟10年前人们做的定向天线网络是一样的吗？因为毫米波它的这种收发设备，它都是定向的，它收发的时候就像激光一样，会把无线电波聚起来。这样的话，那个它的那个。链接速度就会特别高，但是如果停在这里的话，可能就是什么都没得可做了，因为这像是一个别人做过的问题。但后来 Pamish 建议我还是去读一些 paper，然后我就是去读了好多关于这个毫米波网络的论文，然后当时就发现，其实在这个领域，从系统角度来看，这个领域还是一片空白，几乎没有任何的实验设备可以让人们去验证一些网络的协议或者概念。所以我就跟学生开始先搭建一个系统平台，然后在此基础上做大量的测量验证，就是去亲身的体验，就是这个。毫米波网络中的问题，比如那个毫米波网络这些收发设备通常会被人的那个身体阻挡，特别不稳定。然后他们可以就是实时的把这个他们叫 beam 吧，就是波束，转到任何一个方向，而且没有任何的那个就是没有任何的时延。也就是说，它是一种电子转向，这也使得这种设备，有很大的灵活性。实际上，然后这种灵活性其实也带来很多新的可以做的东西，比如说新的算法或者新的网络协议，使得网络能在那个人遮挡的情况下，或者在运动的情况下，依旧能稳定的工作。然后在此基础上，我跟学生设计出来的一些解决方法，还有一些系统，都是发表在了最近几年比较好的会议上。
另外一个角度，对于那个创新来讲，就是很多人都讲过怎么去，真正的实现创新。我觉得有几个人讲的特别有道理。第一个是 Steve Jobs， 他说，创新其实上就是，把不同的东西连接起来。你如果直接去问一个就是好像有比较有创新的人，比较有创新力的人，你问他这个是这个 idea 是怎么想出来的，或者这个东西是怎么创造出来的，他可能觉得比较愧疚，因为他根本没有创造东西，他只是看到了一些他可能只是看到了一些就是隐藏的联系吧，就是不同东西的联系。而他们之所以能看到这些联系，是因为他们有自己有很多的经验，有很多的体验，而且他们很擅长把这些体验随时随地的拿出来，随时随地的混合出来。那么就是像我们一般人应该怎么样实现这种像乔布斯说的这种的，就是寻找隐含的连接呢，寻找隐含的 idea 之间的连接呢？我觉得另外一个人他说了一段话特别有道理，特别对我特别有启发。这个人是费因曼，大家应该都知道，大物理学家。他说有创造性的思维往往像个阁楼一样，里面藏了好多东西，比如说你在大学时候做过的家庭作业，比如说你很早以前读过的觉得毫无价值的一篇 paper， 或者甚至是你的同事不经意间说的一句话给你的启发，这些往往会贮藏到这个有创造力人的大脑之中，然后这个人会随时随地的把这些东西调出来，然后随时随地的做一些意想不到的组合，来创造出新的 idea。 然后他还说，就是说我们想象的东西没有什么东西是我们不知道的，而我们的想象力其实就是把我们就是记住我们已经有的东西，然后把它应用到不同场景的这种能力。也就是说我们需要就是把很多东西都存储到大脑中，随时随地的调出来，而且随时随地的让他们发生反应。具体的怎么去执行这些就是像费因曼或者乔布斯的这些建议呢，我觉得对于我们做科研的人来说有一些很简单的就是可以执行的东西。比如说我们应该去学习大量的 paper， 学习而不是简单的去读。学习就是把这些 paper 的基本的 idea 压缩然后放到大脑里，这样的话他们就可以随时随地调出来，就像费因曼说的那样，随时随地的混合调出来，然后发生化学反应，然后产生新的 idea。 但是我们如果让他们放到大脑里然后去等的话肯定是不行的，可能我们需要做好多大量的就是思维实验，自己让这些 idea 去碰撞去混合。我们也得做好多就是实际的实验吧，比如说在实际的系统中做测量，亲身的去获得一些体验，然后去获得一些对于问题的直觉，比如问题有多么重要，问题有多么难解，或者问题这个问题和另外一个问题之间有这样或者那样的联系。我自己之前有过一些类似的体验吧，就是说寻找不同问题之间的联系或者不同解决方案的联系。比如说我2011年的一篇论文叫伊米里，是跟我的博士导师合作的。
它是有关那个 WiFi 的功耗，WiFi 低功耗 WiFi 的一些算法吧，或者网络协议。最早这个 idea 是2008年就有一些雏形，当时我是在上一个湿式系统课研究生课的时候学到了就是动态的频率控制吧，这个其实是湿式系统中一个经典的降低功耗的办法，就是通过降低那个数字系统的时钟频率来降低功耗。当时我就在想，为什么这个 idea 这么多年一直没有用在低功耗的无线网络或者无线设备中呢？然后这个答案其实很容易想到，它就是说因为无线设备都有那个奈奎斯特采样定律的限制，就是说无线的信号它不能等，它必须实时的解码才行。它不像那个实时系统，它可以 buffer 好多东西然后最后再处理。所以这个idea 就是最终一直就是没有特别好的没有特别好的那个角度去重新理解它。但是2010年的时候我在那个微软亚洲研究院跟谭坤老师实习，那一段时间的话我学了很多那个就是WiFi 底层的信号处理算法，然后对那个WiFi 这个整个协议站都有了特别深的理解。然后当时就突然想到，其实这个之前的这个 idea 就是把动态频率控制用在无线网络中，这个 idea 其实还是可行的。因为之前人们一直想这个时钟WiFi 设备的时钟应该是一个固定的时钟，但实际上我们不需要固定这个时钟，我们可以在那个没有检测到数据包的时候用一个比较慢的时钟，等待的时候用个比较慢的时钟，然后解码的时候用一个比较快的时钟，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省很大的功耗，因为 WiFi 设备很多时间都是用在等待上，而等待而这个解码而这个检包或者检测是不是有包或者等待是不是有包，这个过程是不受那个奈奎斯特采样定律限制。所以一旦这个东西想通了，然后整个这个 idea 其实就变得可行了。然后之后我很快就是把这个 idea 的雏形实现出来，然后做了大量的实验，最后也发表了论文。如果从我们作为一个年轻老师角度，尤其是 assistant professor 角度来讲，我觉得还有一个需要注意的问题，就是我们究竟是应该深入解决我们知道的问题呢，还是去拓展、去开拓不同的领域，去做一些去找一些不同的问题来做，因为去找到一个可以做的 idea 或者重要的 idea 的话，它需要很长的时间，经常是半年甚至一年甚至几年的时间，这个的话肯定对于我们来说是有一定的风险的，因为尤其 assistant professor 我们是有那个 tenure clock 的这个限制的，所以我们需要把研究变得特别高效才行。然后为了解决这个困境的话，我觉得一个比较经典的办法，好多人常用的办法，就是我们可以就说首先把精力放在一个我们比较有信心的问题上，比如说这个问题可以是是博士论文的一个延伸，或者博士时候想到一个问题但是还没来得及，但是我们大概知道这个问题是可以解出来而且是可以发表的，而且可能会有不止一篇论文发表。然后同时的话我们可以去寻找、去开拓别的领域，然后这样的话既有深度又有广度，这样的话可能就是科研高效更容易实现一些吧。
如果去谈到广度的话，我觉得一个那个trick 吧，就是说最好能每年都去就是学习一个新的skill set，就是说可以是比如说machine learning，可以是硬件，可以是优化算法等等，然后这些的话，因为当了老师之后，可能不像学生没有时间去听课，但是自己去学习这些东西，我觉得还是特别重要的，因为对于科研的广度，对于那个解决问题，都是有特别大的帮助的，因为这些新的 skill 很有可能就是让你，能很容易的解决一些别人解决不了的问题。如果别人只知道一个，解决方案，解决工具，但是你可能有好多工具，你可以把它们，就是拿来一起用。这样的话，可能就是，会更高效一些吧，会解决更多的问题，在短时间内。以上说的主要是怎么去产生一个 idea，或者怎么去找到一个可以做的 idea。接下来我再讲一下，就是说如果有了一个 idea 的话，怎么去执行。我觉得执行一个 idea 的话，最关键的一点就是作为导师，我们自己要有足够大的决心。关于这一点，我觉得有个老师，他叫王鸿飞，他在他自己的博客上面写的一段话，特别有道理。他说，与学生一起创新的关键是要有足够的判断和足够的决心，而且在学生打退堂鼓的时候，绝不给退路。因为想法比较清楚，我在推进这件事情上就没有任何犹豫，也不允许学生找借口放慢其速度。他说的这句话，可能我们很多人也经历过。就是说，经常我们会有学生，说这个做不出来，这个行不通。我觉得是，这个很多时候，是学生可能有一些，就是抵触心理，对于某一些项目或者对一些某一些 idea 有些抵触心理，他自己觉得做不出来，然后他可能就会想方设法去证明你的 idea 是不对的，是行不通的。这个时候，我觉得就是作为导师，我们自己的决心就是比较重要。如果我们自己觉得比较重要，这个问题比较重要，那一定就是要想方设法把这个问题做到底。如果这个学生做不了的话，那就去找另外一个学生去做。除去这个决心之外，还有就是，人们常说的勇气。这个可能有一些，觉得有一些，虚，但是我觉得这个也是特别重要的。汉明在他的那个讲座中，就是 You and Your Research 那个讲座中，他说过，他说，一些成功的科学家，他们一个重要的特质就是特别有勇气。他们觉得重要的问题，他们如果你觉得你可以解决这个问题，那你肯定就能解决。如果你没有足够的勇气去解决，那你肯定解决不了。那这个勇气这个东西，可能是想想都是就是还是比较虚的东西。然后费因曼呢，他也说过另外一段话，事实上就是怎么让你产生勇气。他说，我常常会就是去说服我自己，说这个问题是用我的办法是可解的，而别的人的话他们是搞不定的，而他们之所以搞不定，就是因为他们的办法是不对的，而我就是要走不同的路，我想方设法去说服我自己，然后让我自己变得有激情，
我之所以这样，原因就是说，如果我们在解决比较困难的问题之后的话，的时候，那我们常常会消耗很多的时间，我们需要有足够的坚持和决心才行。那为了坚持的话，那我们只能去说服自己做这个东西是值得的，而且我们肯定会做出什么东西来。为了达到这个目的的话，我们常常得就说欺骗自己，说我做的是对的，而且我肯定能做出来。这段话其实对我特别有启发。想一想，就是连费曼这样的大物理学家都需要这样的用欺骗自己方式来获得勇气。那对于我们一般的人来说，那这个方法那肯定用了也不足为过了。费曼的好多这些话其实都是在一本书里面写的。这本书叫费曼的彩虹 Feynman's Rainbow。这个其实不是他自己写的，是另外一个加州理工大学的教授写的传记性质的论文。那个教授是写这篇论文写这本书的时候，他也是刚刚到加州理工大学，然后作为助理教授特别迷茫，不知道怎么找重要的问题，不知道自己能不能拿到 tenure。然后他就跟那个费曼聊了很多次，然后他把那些很多聊天的记录都给写到了这本书里面。我觉得里面的好多东西都特别的特别就是起码曾经对我特别有帮助。我也建议大家去看一下。在执行一个 idea 的时候，执行一个研究的想法的时候，我觉得执行力是特别重要的，因为我们要保证这个 idea 最终能变成一篇论文或者变成一个有影响力的东西。那怎么去执行呢？我觉得一个建议就是快速迭代。这个其实是我在看一本书的时候学到的。这本书叫 Lean Startup Model。这本书本来是就是写给那些创业的人，就是开创业公司的人。他说就是说创业公司对创业公司来说，快速的生存，快速的做出产品是很重要的。那怎么去做呢？你不能老是等很长时间做出一个完美的产品。你一定要快速迭代，就是做一个雏形，然后反复迭代，逐渐的优化，而那个完美的产品出来。科研的想法我觉得也是同样的重要的。我们不是一个想法变得彻彻底底的成熟，那别人已经做出来了，或者你自己已经对它失去了兴趣。我们而是要就是说边做边想，以做代想。首先可以就是在这个基于这个 idea 做一个系统的雏形出来，然后在这个雏形的基础上做测量，然后从中学到一些东西，然后回过头来再重新看这个 idea， 重新打磨它，让它变得更重要或者更有。那我们在做这个雏形的时候应该怎么做呢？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找到那个 idea 的核心。这个核心呢就是一个人们常说的 minimum system， 就是说最小系统。如果这个核心一旦做出来，它就大概可以证明就是说这个 idea 是可行的，而且有一定的价值。如果这个雏形做不出来，那么这个 idea 肯定是就是不行的。而如果它不行的话，我们就一定要让它早早的不行，避免浪费时间。所以总结出来就是说在这个快速迭代这个过程中，一定要找到一个问题核心，然后把这个问题的核心雏形用系统雏形验证出来，
然后证明它或者是对或者是错，然后决定是不是把这个 idea 继续做下去。除此之外，我觉得在那个执行一个科研想法的过程中，与别人的交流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很多的时候与别人交流可能别人不会直接告诉你这个问题的答案是什么，因为别人一般不可能比你对这个问题了解的更深，你肯定已经花了很多时间在这个问题上面了。但是很多时候在跟别人交流的时候就是你给别人讲这个问题，很多时候你自己会把自己的想法弄得更清晰，然后你会更明确的就是看出来这个想法是不是重要，是不是值得做，是不是有足够的创新性。但是与别人交流的时候也有一些弊端，就是取决于你与什么样的人交流，不同人可能会给你带来不同的反馈。我们经常听到的反馈就是一些专家式的反馈，比如说这个东西不是某某人已经几年前已经做过了吗，然后这个解决方案不就是那个什么里面的解决方案吗。这种专家式的反馈往往是一点用都没有，它会起反作用，它会让我们自己早早的就是把一个想法扼杀在摇篮之中，而且这种的反馈往往是错的，因为他们往往是太抽象，看不到问题的细节，只看到这个问题好像是有人做过，而看不到这个新颖的角度。而新颖的角度的话得需要我们自己去花很多时间来打磨，来锤炼才可以。另外除此之外的话还有一些人会告诉我们，就是说这个问题某某人某某大牛做了好多年也没有做出来，那隐含的就是说既然大牛没有做出来我们也做不出来。这种的反馈的话我觉得我们就是直接忽略就行了，因为没有任何帮助。我记得一个电影里面有句话比较有意思，他说 Don't ever let someone tell you that you cannot do something， 就是说不要让别人告诉你做不了什么，就是说不要让别人给你加一些限制，让你觉得你自己的能力有限。我们自己的能力可能自己会有更好的判断，而且就像费曼说的，我们自己要有足够的勇气我们要去欺骗自己来获得足够的勇气来把这个重要的问题做下去。另外一个我想讲的方面就是怎么去写论文还有写 proposal。 这个作为老师我觉得大家应该都已经知道了，但是这里面的一些东西可能会对我觉得对尤其高年级的学生需要马上自己独立的会有些帮助吧。我觉得写论文的时候最重要的一个方面就是说要理解到这个论文是写给别人看的，所以我们写的时候一定要避免创新，就是说科研本身的 idea 是要有足够的创新，但是在写作风格上面一定要避免创新，一定要去模仿那些经典的论文，写得特别好的论文，看他们是以什么样的口吻去讲述一个问题，然后是看他们怎么是把这个故事讲出来的，这是特别重要的。因为我们以这个角度来讲问题的话就是那些读者才会觉得好像我们是以他们的口吻来说话，然后才会有足够的亲和感，然后才会把这个论文继续读下去。关于这一点的话我觉得有一个就是有几个芝加哥大学的教授他们写过几篇就是怎么写论文的书，我觉得特别好。一个叫 Style Towards Clarity and Grace，
另外一个是 10 Lessons in Clarity and Grace， 那里面有些很多的英文写作，科技英文写作的建议。虽然这些写这两本书的人都是文科的教授，都是英语系的，但是我觉得他们讲述这些建议的时候，完完全全是以怎么写工程或者理科论文的方式来写的。作为一个学生，如果能把这两本书里面的一些建议，还有能把里面的一些练习都去做完，我觉得那个写作水平肯定能大大的上一个层次。作为老师，除去论文的话，然后 proposal 也是很重要的一个方向，很重要的一个工作。可能我们很多人都有体会，就是说写 proposal 跟写 paper 还是很不一样的。这个是我在就是做了 assistant professor 之后才逐渐体会到的。然后那时候也是跟一些比较 senior 的教授，我的 mentor 合写过一篇论文，然后才跟他们学到了一些比较重要的东西。我觉得一个很proposal 和论文的很大的一个不同点，就是说它需要很多的就是铺设，它需要很多的就是背景工作，来让读者感觉这个你已经做好了充足的准备来把这个 idea 来实现。而 proposal 中呢，也不一定需要有大量的那个堆砌 idea。我觉得更重要的，尤其是对系统的 proposal 的，是去说明你就是你已经做了好多的准备性的工作，比如说你已经搭了好大的特别大规模的一个实验平台，然后你采访了好多人，然后他们都已经和你就是说明对这个有很大的兴趣，然后他们已经做好准备跟你合作。就是如果把这种思想能够传递给读这个 proposal 的人，可能这个 proposal 命中的几率会更大吧。这也是我就是在和别的一些就是领域里面比较有影响力的人写 proposal 的时候学到的一些东西。除此之外，写 proposal 的时候，我觉得很重要的一点就是要就是从文中能看出来，就是说你对这个工作是确确实实有足够的激情，有足够的动力去做的。这是我自己的导师康逊他之前告诉我的，他说你得就是说服别人，说这个问题本身是特别 exciting 的，特别能让人兴奋的，而这个要实现这个的话，你自己得对这个问题本身有激情，而你这种激情你得从这个 proposal 里面体现出来才行。最后一点我想讲一下，就是指导学生的一些体会吧。我觉得指导学生最重要的一点就是我们要想方设法让学生一天比一天进步。我对学生的一般的培养目标就是说最终他们每一个人都要有一个杀手锏一样的技能，而且没有任何的盲点，就是说他们既要有全面的既要有全面的素质，也要有一个就是他们特别专长而别人没有的技术。而这些特别专长的技术，我这里叫 killer skill， 就是说这些特别专长的技术可以是某一个解决问题的方案，或者对某一个问题的深入的认识。比如说信号处理，一个学生可以对这个特别熟，他可以把这个用在这种技能用在解决很多不同的问题的方面，比如说解决网络问题，或者解决那普世计算的问题等等。然后培养学生的话，我们当然就是要让他们就是一年比一年就是进步很多，然后逐渐独立起来，然后在那个博士毕业之前能独当一面吧。
当然这不是一天就可以培养出来的。对于我来说，我一般的做法是对于第一年的学生，要做一些就是手把手的训练。通常我会给他们一个就是已经想的差不多的 idea， 或者甚至是做了一半的工作，或者让他们去跟另外一个直接加入另外一个项目，然后跟别人合作把这个工作做完。然后第二年的时候，我一般就会逐渐放松，就是和他们交流来就是说实现一种就是交互式的 idea formulation 吧，就是说他们可以提出一个 idea， 然后跟他们讨论，逐渐的打磨这个 idea， 最终把这个 idea 敲定。等到第三年第四年之后的话，一般他们就可以自己去想 idea， 然后自己去实现所有的东西。在就是跟学生合作的过程中，我觉得很重要的方面就是我们需要去擅长的东西，可以说是一种个性化培养吧。因为每一个学生他擅长的东西都不一样，你把一个擅长做系统的学生放到一个理论的项目中，他肯定不会发挥他的特长。而实现这样的就是matching 的话，我觉得需要花费好大的精力，就是说我们需要找一个就是能正好和这个学生擅长的东西契合到一起的 idea， 这个一般需要花很长的时间。除此之外的话，我们还可以把不同的学生放到一起，让他们做一个大的 project， 而这些不同的学生他们很可能有不同的那个擅长的东西，比如说一个擅长信号处理的学生可以和一个擅长做系统或者 OS 学生放在一起做一些 mobile computing 或者做一些那个普适计算之类的项目，这样的话他们每个人的特长都可以发挥出来。到学生第三年第四年之后，他们一般都会就是变得独立。但我觉得对于就是新的学生，第一年第二年的学生，我们应该阻止他们过早的独立。有一些学生他就可能很早的就觉得好像自己什么都知道了，然后总是想开辟一些别人从没做过的东西。我觉得这个是很危险的。就是科学网的那个王鸿飞老师，他在科学网写过一个博客，其中有一段话我觉得特别对我特别有启发。他说做研究最重要的一环是要搞清楚问题的来龙去脉，以及当初的权威们在相关问题上做过一些什么努力。这阶段需要花的功夫特别多，需要达到的境界就是要学会能够自如的模仿当初那些权威们看待问题的讲方式和角度，而不是动不动就展开自己的独立思考。这样做才能让自己真正的站在那些巨人的肩上，而达到这个境界的时候，研究中有新的思路和想法的机会才会大大增加。这个也就是说，尤其对于第一年第二年学生来说，我们不应该让他们去想方设法开辟新的领域，因为他们很容易就误入歧途。而我们应该去让他们去学习那些重要的 paper 的思维方式，学习他们就是怎么把这个 idea 打磨出来，然后怎么去执行，怎么去设计实验，怎么去设计算法。我觉得对于一年第二年的学生来说，他们要经过这样的一个训练的过程，能至少先模仿就是比较牛的 paper 的思路，然后再去出自己的东西，在此基础上然后才能可能会有真正的创新，做出比较 solid 的工作。
因为读博士每个人都需要花费好多年的时间，所以中间就是我们也知道免不了会有一些起起伏伏，尤其有时候论文被拒了，或者是一个问题解不出来，然后学生可能就会士气低落，然后这个时候我觉得就是作为导师，我们应该有责任让他们。就是重新拾回自信，重新对这个解决问题有激情。然后我们可能就是需要给他们很多的鼓励，然后从理性的角度来分析，说这个问题为什么重要，然后为什么我们还是可能把这个解出来。除此之外的话，作为一个研究组，我觉得。应该是形成一种气氛，就是说，高年级的学生应该给低年级的学生做榜样，就是不管是从工作的那个工作的方式，还有工作的时间来说，还有解决问题的方式来说，就是高年级的学生应该逐渐就是你要先培养他们，使他们形成就是。使他们能够作为一个 role model 吧，对于低年级的学生来说，这样整个组里的气氛就会变得更好，然后所有的人可能都会比较高效率。我自己的学生，在培养的过程中，我自己也深有体会，尤其是就是在怎么选题上面，我总是就是尝试着能就是发挥每个学生的特长。比如说我的前几个博士生，谢秀峰，他是第一个，然后他擅长的东西，就是他的比较擅长的东西就是，理论建模再加系统实现，就是算是一个比较全方位的技能吧。所以我一般跟他想的问题都是就是能用理论支持，建模来。支持一个算法来，然后来用这个算法来实现更好的网络系统。然后第二个学生伟腾，他虽然比较擅长理论，但是他其实对在系统方面也是了解一些。然后他最擅长的地方其实一些信号处理的模型和解法。当然我不会让他去做信号处理的东西。我们想的课题，就是我们一起想的课题，一般都是，把可能信号处理的一些思路，用来解决，那个普适计算或者移动计算或者网络里面的一些问题。然后，还有另外一个学生三吉普瑟，他其实，最擅长的东西是那个 OS，或者是那个 hacking。然后他解决的问题一般都是比较大型的系统的问题，需要花很长时间去实现系统。相应的话，就是我们一起想出来的课题，往往都是那些需要涉及的很多涉及到那个OS 层角度的东西，就是需要很多的 kernel hacking。然后张弛的话，他其实本科是学那个光电专业的。所以他对那个光电的硬件了解比较多，然后我们想的课题就是visible light sensing，就是说可见光的感知系统，然后这也是他特别擅长的东西，所以最终他也做出来很不错的工作。在指导学生过程中，我觉得比较重要的一点需要注意一点就是成年人了，我们就是不能强制他们，就是每天要工作多久，要怎么工作，我们只能就是逐渐的就是给他们一个就是给他们造成一种制造一种工作节奏吧，就是比如说每周我们应该有一些 progress。对于我来说，在我组里，我一般不会就是告诉学生你几点来，几点走。但是每周会跟学生有，就是2到3次的定时的 individual meeting，或者是那个周都有2到3次的 meeting，然后保证每次 meeting 学生都有一些 progress 或者有一些新的 idea，这个我觉得效率也
也足够保证高效，就是不需要让学生每周或者每天工作几个小时。除此之外，还有一点就是，我觉得对于不同的学生，我们可能需要耗费不同的精力。如果让整个组里比较高产的话，那我们不能用那个常说的就是 maximum fairness， 我们不能就是给那个就是效率低的学生耗费更多时间，而要给效率更高的学生，给工作更刻苦的学生耗费更高的时间，这样的话产出才会更多更高效一些。最后一点，关于指导学生，我觉得之前吕松武老师告诉我的一句话对我很有启发。当时我还是刚开始当 assistant professor， 我就跟他说，招学生，好像不是特别容易，我不知道什么时候能招到一个好学生。然后他就说，你千万不能就是去依靠学生，特别是在你的最初几年的话，你要把自己当成一个研究生来用，来做项目，来写 paper。我就记住了这句话，然后在后来的几年，我觉得这个说的特别有道理。因为不是所有的学生他们的执行力都一样的，有一些学生比较高效，有些不高效。但是你不能就是等着好学生过来，你得想办法就是推进你自己的项目。如果一个学生不行的话，你得找另外一个学生来填补，然后把这个问题做出来。除此之外的话，学生往往不能代替你去想 idea， 因为他们的视野肯定一般都比老师会窄一些，他们不会很容易的去发现这个问题是不是重要。所以很多时候是作为老师我们自己去学习新的方向，去在深入挖掘我们现有的课题的同时，去拓展别的课题，去读别的领域的 paper， 然后去找新的问题来解决，把我们自己变得更高效才行。这四点其实就是我想说的东西，可能是都是比较零散的东西。我觉得总结起来可能就是有这几点最重要吧。一个就是一定要不停地问自己，什么是最重要的问题，什么是我们现在做的问题是不是最重要的。第二个就是创新不一定是没有做过的东西，而创新往往是来源于大量的记忆还有混合。第三个就是在执行的过程中，最终一个项目是不是成功，是取决于我们作为导师有多大的决心。第四个的话就是执行过程中一定要快速迭代，这样的话才能避免耗费很多时间在没用的东西上，才能就是把一个课题快速的推进。还有一点关于写 paper， 最重要的是，就是别人说一句话，就是 great paper writers copy others writing style。 我们当然不能去抄别人的 paper 了，但是别人的写作风格还是完全可以抄的，而且是完全是应该去抄的。还有最后一点就是一定要想方设法让别人对你的工作有兴趣有激情，而且让学生对他们自己做的工作你要说服学生对他们自己的工作有激情，但是不能完全依赖学生。然后最后我还想再次强调一下，我说的这些都是新的，大家可能看到我引用了很多别人说过的话，而这些说别人说过的话也都是可能大家之前也都看到的，我只不过是拿过来再次强调一下。但是就是在过去几年，我觉得这些我经过亲身体会，
他觉得就是这些话都是特别重要，就是是实实在在能给我们启发的。关键就是这些话很难就是真正的内化到我们自己的大脑里，变成我们自己的东西。那怎么能就是快速的把这些别人说过的话变成我们自己的东西呢？我觉得另外一个人讲的一段话，他是很有意思。他说，我们要学习别人的话的话，我们首先需要就是把自己彻彻底底的放弃。这段话是那个一个叫 Josh Witzkin 的人在一本书里面说的，这本书叫《学习的艺术》。这个 Josh Witzkin 他是美国的一个象棋大师，他是国际象棋大师，他13岁就拿了这个大师的头衔。然后之后呢，他又突然转行，从这个国际象棋大师成为了一个太极大师，他成为了那个就是太极推手领域的就是世界级的人物，大师级的人物，拿过了好多冠军。他的这本书就是在写他怎么就是去快速的学习，快速的就是掌握一项技能。然后其中一个重要一点，他就讲到，我们一般人对于外来的东西都有一些抵触心理，对别人的话都有一些抵触心理。但是在就是像推手这类学习推手这类的技能的时候，你需要就是说彻彻底底的把你现有的想法去放弃，你需要以输为赢，就是说别人推你的时候或者别人给你建议的时候，你应该先把它吸收掉，然后亲身去体验，然后亲身去做，用自己去做实验去验证这个东西，然后这些就是别人给你东西才会真正的内化成为你自己的一部分，然后为你所用。行，这就是我想讲的东西，非常感谢大家能花时间过来听。好，谢谢Xinyu啊。张教授刚才跟我们分享了他这个学术生涯，从做博士到做 assistant professor 到现在做 social professor 的一些成长的一些秘籍啊。然后就说我们这个还有一些时间可以用来提问，大概还有20分钟的时间。那么就说在我们这个现在 YouTube 这个 channel 我们来看这个视频的时候呢，它是有一些这个延迟的，就说我们现在有很多的这个用户量，但是可能还没有就是说看到这个有的人就是一打开那就可能从头开始看，所以说现在这个问题还不多。那么就是我想就是说可能我有一些问题了，可能有一些相对有一些代表性，我想这个跟Xinyu这个请教一下啊。就是这样，好的，就说就是这个你的这个整个报告呢，听下来我觉得可以这个留在我们的网站上很长时间，这个有让这个所有的这个博士生啊，还有这个以后我们新进的这个 system professor 大家来一块学习，大家共勉。你做到了很多这个很多人我们都做不到的事情。比如说我们有一点就是说，你看你发这个文章上是既有质量又有数量，我们在前面你讲的这些分享了一些这个其中的秘籍，那么还有没有一些东西在 slide 之外的话你可以给我们分享一下呢？我觉得好多东西都是大家知道的，我觉得这些 slides 里面列的东西是我觉得差不多就是我自己平时能用得到的一些经验和想法吧。我还真正没觉得有什么别的秘诀什么的。就比如说那个快速迭代这个办法，我觉得就是回头想起来，这可能就是我们组里面的经常用的一个执行一个研究想法的办法吧。然后我觉得这个办法就是让我们特别高效，就可以很快的去决定一个想法是不是可行，然后很快的去做下去。当然就是这个快速迭代可能不适合那个你去锤炼一个想法，去锤炼一个想法的话可能经常会需要几年的时间，它需要一直在存在脑子里面，然后不停的想，然后最终才能成型。
好，谢谢Xinyu啊。另外就是说，我们在我们这个微信这个群里边啊，然后也不断的听到这个有人提到你的一篇文章，就是每周工作100个小时。啊，呵呵。那么就说，你现在你像在你的这个学术生涯里边，从做博士一直到assistant professor，现在的 associate professor，你能跟大家就是分享一下，就是说在各个不同的阶段，你是怎么安排的这个时间吗？啊，对，我觉得，读博士的时候，每周工作100小时，我觉得，我可能当时也没有100小时，但是估计80、90个小时应该是有的，因为读博士的时候生活比较简单，就是看论文、写论文，然后做研究，就是这些，也没有什么别的那个别的那个要做的东西，所以80、90个小时也是很正常的，尤其在接近 paper deadline 的时候。我觉得80、90个小时是正常的。然后，当 assistant professor 的时候，就是，我觉得因为有家庭了，所以自己而且学校里面也有一些别的 service，肯定自己花在科研上的精力没有那么多了。但是我还是会保证，就是每周自己会有比较空，就是有独立的时间去自己独立的想 idea，比如说，我一般会每周留出至少2天的时间来，就是去看 paper、想 idea，或者去写 proposal。这2天的时间的话，就是完完全全是独立的时间，就是不会有任何的 meeting，也不会有任何别的 service，或者也不会去上课这类的。然后在那个assistant professor 阶段其实有很长一段时间，然后我的家人跟我是不在一起，所以可能那个时候我也就是花了几乎跟那个读博士时候一样多的时间在科研上，然后那段时间也是就是我觉得是就是产出比较高的一段时间吧。好，谢谢啊。那么就说啊，我看你也谈到了在你的这个报告当中，就说关于这个带学生的问题，带生问题你讲的到了每周可能要跟学生 meet 2到3次，然后根据学生不同的他们的 effort，我们来决定我们到底 invest 我们自己的一些时间和精力多少在学生身上。那么对，就对于很多学生的话，我想绝大多数在博士生阶段的学生可能是达不到这个每周工作要的80小时这个量级的。那么，就是你是通过什么样一种方法来调整这些问题呢？然后怎么样来 motivate 他们来，尽量的努力工作呢？因为现在总体的感觉好像是这个学生是，越来越会 enjoy life 了，好像。对，那你在你我碰觉到这得些问题，你就怎么是。解决呢？我的学生肯定是，至今我还没有发现能工作到80个小时的呢。我记得我的第一个学生，我通常也不会去问他们，但是别的学校有个老师，去问他，就说，就是说你的导师曾经写过一篇文章，说你每周工作100小时应该，但是你每周工作多长时间呢？然后我那个学生说，他每周只工作50个小时，但是那个学生还是特别高产的。他博士期间有，应该有3篇，还是2篇 MobiCom 之类的论文，然后，有一篇 MobiSys，还有好多 InfoCom 之类的论文。我觉得他是特别高产，效率也特别高的。最开始的时候，我觉得，他们花的时间，比我读博士时间特别少，我自己也比较担心。但是后来发现，其实就是这种担心也没用，因为他们的效率已经就是达到我的那个期望了，我觉得，所以也就没必要再去告诉他们说你每周要工作多长时间了，因为他们每次跟我 meeting 的时候，我觉得已经有足够的进展了，所以我也就不会再，起码不会再去告诉他们说你们应该怎么样的去努力工作之类的。然后至于就是怎么去 motivate 他们，我觉得还是要就是从他们就是想方设法来调动他们自己的积极性吧。我觉得
对于读博士的学生，很多人只要你能说服他们这个工作是特别有意思的，然后做出来的话，很多人会感兴趣，然后他们就会变得特别有 motivation。然后一旦这个工作发表了，发表到比较好的会议，然后他们去好的会议，去 present 这些工作，好多人来问他们，然后也会有一些那个传媒来找他们采访，让他们去 demo。我觉得这样的话就会给他们形成一个正反馈，因为他们做了一个这样的工作，然后他们就特别的那个 enjoy 吧，然后他们就会去想再做一个这样的工作，然后这样形成了一个正反馈，我觉得他们自己也变得比较有 motivation 了。好，谢谢谢谢。就说新宇，从你的一路的这个成长过程来看，一路都是这个很高级的这个起点，然后呢越来越高。那么就说，那你招生上这个问题来讲的话，你讲到你也遇到一些这个招生的困扰，那么你是怎么解决这些问题，能跟我们分享一下吗？招学生的话，我觉得这个确实是很难的，我也没有特别好的办法。我也每次招学生也是和别的老师一样，先是做一个 Skype interview， 然后让学生读一篇 paper， 然后跟他们讨论一下，然后看他们的理解能力有多少，然后再看他们过去有过多少的研究经历这样的。我的前面几个学生有好几个都是就是别的学校认识的老师给推荐的，因为他们已经知道这些学生比较好，然后就推荐给我，然后我觉得特别幸运。还有的学生是试出来的，因为好多在威斯康星大学的时候，好多学生就是博士生过去的时候，他们是没有funding支持的，所以他们需要找导师，所以我通常会和这些学生一起做一个项目，工作大概一个学期的时候就足够看出来他们是不是有足够的能力去继续读好博士。然后我的另外几个学生都是以这种方式来选出来的，我也没有别的比较好的办法，我觉得。OK， 就问一个这个比较一个什么问题呢？就是说，像你给人发 offer， 有没有被这个学生拒绝的时候啊？哦，那多的是了。就比如说那个招清华北大的学生，我至今为止还没有一个清华来的学生，有过一个，但是就是在威斯康星的大学的时候，那唯一一个学生也是因为他女朋友要去威斯康星大学了，然后他才决定去的。所以在招好学生这方面，我觉得我不算是一个就是成功典范吧，我觉得也就是一般吧。你已经很成功了，那就是很，其实很多像因为我们美国有200多所高校，这个 research tier， 那么很多老师的学生的招生也会有碰到类似的问题。那么如果说我们的学生就是说达不到我们的这个 expectation， 一般你是怎么样来处理的呢？假如说，就是在威斯康星大学的时候，就是一般我只招达到 expectation 的学生，因为我有那个试错的机制。就说我可以跟他工作一个学期，他行的话就永久的把他留下了，不行的话呢他只能去找别的导师了，所以也就是没有过达不到 expectation， 但是有过就是我没有达到他们的 expectation 这种情况，就是有过一个学生，就是说他可能是特别喜欢做理论吧，然后到我组里以后，我们最初做的几个问题他都觉得没有意思，他说不够 fundamental， 然后他想做理论，然后他最后转去了一个理论的组。这个其实学生跟你在一块做的话是非常幸运的了，从系统到理论方面都可以做。现在这个因为美国现在确实是我觉得我们都面临一些很多从学生面前的问题，因为你除了中国学生，也同时招过很多其他国家的来的学生。就说我觉得现在就是你对我们这些assistant professor 这种 level 的人有没有一些更多的建议，就是说如何来这个扩宽我们的这个招生的范围，因为可能我们很多老师都是在pool 里呢实际上是很小的了，
那其他国家的话，比如说一些学校、一些学生，你了解的会比较好的，能不能给我们推荐一下？就是我招的学生就是除去国内的也就是印度的学生，还有硕士生的话，就是哪个国家的都有。我觉得就是哪个地方来的都有好学生，也都有差学生。然后至于我们怎么招的话，我觉得就是之前吕颂武老师跟我说过一句话。其实那个另外一个老师苏文 Benedict 他也说过类似的话，他就说你就是能不能招到好学生，还是看你自己使多大的劲了。就是说，你自己要 proactive，比如你应该到处去做一些讲座，提高 visibility，比如说可以去国内，甚至去印度。然后你在开会的时候，尽量是和那个你可以不等着学生来跟你那个聊天，你可以直接去找那些已经发表 paper 的学生，或者就是有些参加做 poster 的本科生、硕士生，你去找他们，或者你去问别的学校老师，他们有没有就是好的本科生什么的可以推荐，然后你让这些老师来推荐你。通过这些渠道的话，可能招到好学生的几率更大一些吧，因为好多学生他们自己也不知道怎么去找老师，他们也很难区分，什么样的老师去是值得跟的或者不值得跟的，他们甚至不知道某一个学校有做某一方向的老师，他们也不会去跑到网页上面去看，因为上面的信息量太大了。好的，好，谢谢秦宇啊。那这样的话，我们今天这个报告的话，那么现在就先到此为止。谢谢秦宇，我们会把这个放到我们的网站上一段时间。然后呢，我各位老师和同学们也可以到 YouTube 的网站上来看，然后或者可以下载，然后传播到我们这个国内的网络上。因为我们之前也有在 YouTube 上也啊不在优酷上也有建立一个这么一个我们 ASIC 的频道，来分享这个分享这些报告。如果说我们这个报告者的话，还有这个意愿的话，好，谢谢新宇，也谢谢各位老师来参与，各位同学的参与。我们下次报告见。好，谢谢各位。哎，再见。